夏天保存猪肉，不要只知道放冰箱了。在四川农村有一个非常传统保存猪肉的方法，放半年都不会坏，并且吃起来也特别的香。因为以前都没有冰箱嘛，都是用的今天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保存的猪肉它不仅放久不坏，第二个主要是它吃起来还超级的香。现在的新鲜猪肉呢特别的香硬，只要11、12块钱一斤。咱们一次性的给它买个几斤。第一步，先用高度焙酒，在表皮给它抹均匀，这样子可以有效的杀菌。还有一个作用就是相当于把这个猪肉给它清洗了一下。抹好酒之后，再给它表皮撒上一点盐，抹匀，稍微简单的腌制一下。盐它也有防腐的作用嘛。还是老规矩每一个地方都给它抹匀。这个肉呢，我都切来比较小块小块一点才更加的容易腌入味。全部都磨好过后，咱们用保鲜膜给它封起来，扣到冰箱里面冷藏，先腌制2天的时间。这2天下雨，厨房外面的这些花都开了特别的漂亮。这就是咱们平时吃的那个黄花菜的花。2天的时间过去了，黄花菜不但没凉，反而越开越漂亮了。咱们把保鲜膜撕掉。这时候再来准备上一盆温水，腌制好的猪肉放进去洗一下，一定要用温水才能把它洗干净。如果用冷水的话，会越洗越油腻。这样再来给它切成小块小块的。刚开始的时候不把它切小，是因为怕太小块了，然后抹了很多盐，到时候腌制出来挂寒的，吃的时候就不方便了。现在这样切成小块，既保证了它又有味道。第二个的话也不会寒。接下来咱们就要保存肉的精华部分了，就是把肉给它炸一下。传统的做法都是用猪油但是毕竟猪油的话，现在专家说吃多了不利于健康，我们就用这个菜籽油。因为肥肉它也可以炸得出猪油来，到时候一样的相当于混合油了。油温5成热的时候，咱们把这个肉放下去。大家记住皮朝上不要朝下，小心一点。刚下锅的时候很多水分容易爆。肉比较多，咱们分2次炸。炸肉的时候，咱们第一步就是要把猪肉表皮的水分给它炸掉。猪肉表皮的水分炸干过后，就要像刚才那样子爆了，大家应该看到了用盖子给它扛起来，或者说戴一个电动车头盔，避免炸伤。这样咱们就用小火让它在里面慢慢的爆吧。肉浸炸了10来分钟不爆了，咱们就把盖子揭开，给它还是要翻面，保证每一面都炸到嘛。这样子用小火慢慢的浸，把猪肉里面的水分给它炸掉了，来达到保存猪肉的目的，不容易坏嘛。继续的用小火炸，不要慌，不要忙。整个肉下锅大约炸了半个小时，全部都炸至金灿灿的了，特别的漂亮咱们先给它露出来，扣到一边。这个肉的话一定要炸熟炸透，时间短了是炸不透的。咱们用这个筷子或者是用这种抓子，很轻松的就能够抓进去，证明熟透了。继续用小火把剩下的肉给它炸完。因为刚开始的时候要爆嘛，还是老规矩，盖子扛起。咱们炸肉的时候也给老本把晚餐安排起了今天晚上吃的好的，炖的牛尾巴还有牛肚汤。第2批肉也全部都炸好了，同样的给它露出来，全部炸好，用一个砂锅或者是用一个坛子给它装起来。这样把炸肉的油也给它全部倒进去，让这个油把它安着。这样子的话可以使它与空气隔绝，达到一个防腐的效果。这样子保存猪肉就是四川最传统的方法，没有冰箱它也能够放很久很久。有的地方把它叫做坛子肉，我们这里呢一般喊的油膏肉，也有的把它叫做罐棍肉。咱们今天的保存猪肉方法就已经全部搞定了，不知道大家学会没有这样子做不简简单单的是为了保存猪肉，更多的是为了吃到这道川味美食。这个肉这样炸过之后拿来炒青椒，或者是拿来蒸一下吃，超级的香，特别的美味。有时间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咱们自己去做一下，你就知道有多好吃了。
当然不喜欢吃这样子油炸过的东西，就只有免费看喽。肉做好之后，咱们随吃随取，要吃的时候拿一块出来，给它切成片，搭配一点小青椒、子姜一炒，哇，想想我都咽口水了哈。炒菜的时候，这个油就舀一点这个油来炒，所以说油用完，这个肉基本上也就吃完了，并不会造成任何的浪费。现在肯定不会是为了保存猪肉而来做这个油膏肉了，都是为了寻找记忆中的乡村美食来做的这个油膏肉。多了咱们就不说了哈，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